梦想努力追，马儿也会飞。哟，我现在是在梅根的家附近，他是跟我讲他住在这一区，但是我们还不知道他的门牌几号。Let's go。啊，对，我往上洗衣啊。没有啊，我们打算去 Lotte 啊，这样子。那现在我们打算去一个商场，里面有个篮球场叫 Lotte， 不知道他们允许我们打吗？就要问看喽。来。今天要介绍的马来西亚年轻国手是一位中印混血 Megan， AKA 人间坦克，身高196公分，体重130公斤，身形高大，可谓马来西亚版的 Zion Williamson， 是目前国内最灵活、最具破坏力的中锋。一个中锋来说，他的控球技术相当不错，速度之快配合扎实的进攻脚步，让他在禁区内有着一定的威胁力，非常适合目前小球时代的打法。最后顺便一提，他是一个00后。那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认识这位后起之秀。不用关门了，对啊，我关这样，有人敢进去啊？访问梅根的影片我会同时发布，希望你们事后可以去看一看。梦想努力追，马儿也会飞。来打球啊 ！OK，Let's go， Let's go。这双鞋是打给你啊？对 ，Thank you。Damn， 这个是李宁的 Way of Wayne。OK， 这是第几代啊？这第五代啊。对啊。哦，不错 ，Thank you。如果你们想要购买篮球鞋，最近李宁有发布了几款，有兴趣的话可以点击 description 的连接。Thanks。被那个 tag 扭撕掉吗？不撕啊 ，fresh 啊。死了。我现在趁他们还没有打，我们问他们看可不可以踩球哦。对，问看了。你这样的身高应该是没有问题啊，我觉得。问的。就是卡他们出来。这样不能这样讲。踩拳成功。来，开始了，每个热身先。还没有开始之前，我是有一件马来西亚国手的衣服了，好不好？哦，这个啊，这曾经有打爆了。我现在有几项东西是要考验你的。了解。如果能做到，你一定能做到了啊。嗯 ，OK。首先，我们要左边上 under basket， 右边上 under basket， 左边无力，右边无力。OK。球不可以落地。OK。二、三、三。这个烂爆啊！妹，五来接，六，七，八，九，来十，来，让你热身，来，一，哇操！啊，三，四，五，这个踏板没有容易啊，没有，因为这个很矮，七，八。六四，哇，可以。没有，你要用左手，最后力，你要用左手。哎呦 ，OK，Go。OK，So what's next？What's next？ 右手打板。OK。五次。OK。五次啊，换左手打板五次。OK。OK 吗？那种啊，这样子啊。哦 ，OK。OK 吗？可以，明白。如果做不到的话，马上搬兵。OK。半兵十下，我看你很喘哦，你可以给我来，一，哇，对，你穿着美美的球衣喂，要有点美美的风范呢，软了，半兵过，五，哦，good one， 五，三，四。OK， 左手应该会比较难的。左手啊，哇，被养到哦。OK， 哇操 ，OK 啦，算你过，因为这里的板很小。我们不要怪板，我自己不够啊。哎，对，我考验你哦。可以用，来 ，OK， 就你用球。人臂打到狂，你下来的时候你垫地的时候，你试看看可不可以进去，不然你示范有看见哦。OK， 哇，哇，哦，没事 ，Let's go， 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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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et's go。OK OK， 来 Tommy。现在我们两只手交换。嗯。一、二、三、四、五、六啦哈。OK， 对。做不到就马上换兵，我下去过了。想起来，我也不一定做到。哇！你不要急这些，你等他球跌的时候你才去。来，加油。OK， 来。到最后我都没有力啊。不如这样啊，我成全你换一个项目啊。OK， 我尝试了，我尝试做到我没有力。OK， 来。我教你，你丢板，等那球下来的时候，等它弹了才下来的时候，就这样，因为你看啊，它那方向有时你打到那个框啊，你不懂啊，等它下来的时候你才跳。对啊，你不要急着跳的。嗯。Hey, good one. Yeah, boy. Yeah. OK. 完了。完了吧？完了。OK， 最后一次了啊。OK。好。嘿。啊，不用惩罚了，对，你只要完成就好。OK OK， 算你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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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算你过。Good one。来。So what's next？ What's next 啊？休息一下。来，喝水。我们现在来打一个低位的单打，一边两粒，那边两粒。那我们的摄影师会丢不丢？我先了，是你先。Now when I step out, I'll be welcome. Yeah, pop out anywhere, yeah, we was never scared, yeah. We was everywhere, yeah, but you was never there. People love to come pierce it, but we just never cared. We just always did our thing, every year we took the stairs. Back when Dylan ain't have a band, we will always volunteer. Now we young pioneers, yeah, they see us switching gears. We some future billionaires, repping Brooklyn everywhere. So it's R.I.P. to pop, they know the smoke will never clear. Words. Still on track, never off the trail. Always bounce back, yeah, we still...行，啥 ？OK 吗？该 OK 啊。我打得不错是吧？啊，我打得不错是吧？OK 啦，根本没有人打开，我在里面。我已经问了你了，要认真了。我叫你认真啊，认真好看啊。我很喜欢这样来做 ，very good， nice。没有认真打就没有意思了，其实。对。我是想要体验一下，如果像你们这样壮汉来跟我打。嗯。但是其实我也不跟你讲，我还没有出完十成的功力。嗯。对。马上安排。你刚才有出完全力啊？有了，差不多错一些力了，差不多啊 ，OK 了 ，OK 了。如果我在外面，我不要跟你打低位的单打，我在外面的话，可能还有一点点机会啊，我觉得，哎，跟这样没有机会，跟这样没有机会啊，因为你根本更难锁了，因为我冲进来那个力量更大。哦，对哦，我每次看你打比赛的时候，嘣，进去里面的我就没人扫。这是。我比较喜欢做的东西，因为我拿到球我就冲进去，因为我很快。啊，我意思是说，可能我在运球方面有比较大的空间给我去运球啊，这样子至少不会马上 lose ball 那种。啊，这样对，这样对，太窄了，在里面我根本就吃不到你啊。接下来有什么打算了？接下来，
然后打球继续，然后往自己的，好像我该在车上跟你讲，那种我的目标一个一个前进哦，就暂时是这样，我暂时都一直打球到，我给自己把设在一个年龄，如果我真的是 achieve 不到什么东西的话，我就不想打，我就再不打球。几岁？20、26。很早哎，人家可以打29、23。没有不是，就我设给自己的打线，如果我到不到，这样我打也没意思哦。就不可能我到25岁我还在马来西亚打球，就打来打去我还在马来西亚，就没有意思哦。想要去外国发展？对，中国啊，其实每一个国家都可以，只要是职业联赛，我不求他的薪水有多高。你的意思是马来西亚很烂啊？不很烂，就没有一个很好的联赛啊。所以我跟往常一样，会问你这双鞋 OK 吗 ？OK 啊，刚刚我拿到的时候我有点重，我就觉得。真的穿起来怕很不舒服，可是一穿进去一打了一下，真的是不错，因为我觉得有可能是穿了一下那个脚适应那个鞋啊，蛮舒服的，我觉得。对。说不错。我们去送鞋，肚子饿了没有？走，送鞋。送鞋，你想要什么？送我下面副歌。副歌啦。日本餐哦，是生鱼片 OK 吗？妈。可以吗？不能，他不能吃生鱼片。好了。将这期影片就到此为止，谢谢你们收看。Thank you. OK， 他是每个人，我会放他的 Instagram 在这边。Thank you. 我来一下，来 ，Go。Thanks, bro. Let's go. OK, let's go.、Bye.